老头，今天天气真好，终于这晴了，这天，哎，这两天的小雪花的。我给你煮个牛排。好。老头，你一会儿得把跟前的雪铲一铲，啊，都进靴子里了。我来。来，今天就炖它。行吧，就吃它了。来拌它。哎呀，这快上，要不然又让他们吃了。哎，这肉太冻了吧！我来。我是肌肉小能手。我多分几块。老头，我自己就行，你去收火吧。啊，你能拿住啊？我能拿住。这血都盖上了。哎呀，都埋上了。好了，够了。哦，还真得需要老头帮忙哎。我生出来了啊，马上就好。老头比我快。咋样？洗完了？你比我快。哎呀，都早弄好了。走，老头。没了，好好煮一锅。哎呀，我倒的老汤啊，用老汤煮才好吃。汤够不？用不用再加点水？够，不用。够了。加水味就淡了。老汤煮才好吃。老头，你加这个火有点不旺。没事，我待会一打，这就好。啊，一打开了，它火就过去了。好了，到屋里等着吧。哎呀，找起来了吧？别打开了，找着了。啊，找着开锅以后再开锅再做。开锅以后再整。